保护你们的。我可以过桥吗？可以，你过桥吧。为了表示感谢，这2个苹果就送给你们吃吧。妈妈，我们有苹果吃了，我还想要1袋金币。孩子，妈妈努力实现你的愿望。小翠花，我要过桥了。坚持不住了。妈妈，我们考了满分，一起给你加油打气。可恶的家伙，你给我起开！我什么都没有，可以过桥吗？当然可以，叔叔，你赶紧过桥吧。孩子们，你们的善良打动了我，这些金币就送给你们了。